怎么换新式东西？之前那台啊？之前那台吹太久了，早就坏掉了。是吗？啊，那台不好用吗？那一台跟你讲，因为真的太贵了，我已经买不起了。至少这台便宜又好用，重点是吹干很快，头发也很亮。真假的？我试试看。我顺便给你介绍它的功能。来自元辉独家代理德国比安特 U7 超轻量折叠高速负离子护发吹风机，4档风速，4档风温 ，NTC 智慧温控，2款磁吸式风嘴，折叠式设计跟一般手机的大小几乎没两样。超顺的，而且很亮。我就跟你讲，效果真的很好，它吹干就可以有这个效果。现在有现货吗？刚好公司还有一台现货，是直接给你的。好，当然，带回家。看完了还不去下单吗？记得下单的时候一定要输入优惠码才会有折扣哦。